2024年9月11日，今仔日是礼拜三吼。啊，今日整个台湾各地天气呢，啊，差不多是多云到好天啦吼。啊，落雨状况会小可减少，那不离各位那注意过到过了后呢，这个西半部啊，加着这个叫做山区的部分吼，有云，那个是有局部大雨、微阵雨发生的机会吼。故日走到8月初9，啊，那气温的方面，对北较南温度26度到34度，这是咱天气状况，和听众朋友来做一个参考。好嘞，感谢啊，今麦嘞，咱就来加进行着今仔日的节目，咱开始来加看新闻。来，咱首先这个第一篇的新闻，要来加报美国。国会昨昏通过上新的一条台湾冲突协助法案，意思就是讲，未来中国你若对台湾发动战争，还是讲吼啊用军事力量去包围台湾，还是和台湾的经济陷入了吼啊无法度能继续吼啊前进，种种。就是对台湾不利的代志就对了啦。美国国会昨通过这条法案，就是要和中国遐内底的高官、官员、职工委，伫中国偷食钱、补钱，啊，然后提起寄伫国会的遮所有的人的名单，拢要甲公布出来。美国，美国寄伫美国。哦、中国这高官偷吃钱、污钱、污洗钱，啊，然后摕去寄伫美国，这中国的高官的名，拢要甲公布出来，啊，要让中国人知影讲是安怎样啊，所谓的共产主义，吃一份公家套路的公务人员赚钱，会当赚甲济甲这类型的。公家人员一个你的薪水较偌济呢？我以及以前的东西，共匪头啊，嗯。习近平伊方公布讲，伊个薪水一月日合代表差不多60000左右了，60000左右吼。啊，看恁这堆人寄伫美国遮个非法的钱，啊，看吼啊，甲你公布出来，看吼恁中国人知影讲，啊，阮即马无钱能娶某呢？啊，恁一月日几万块啊，几千块啊，一人民票，一公务人员的薪水有法度人寄要过来千亿伫美国？啊，恁是安那谈呢？嗯，这篇咱来甲听看卖。你讲美国联邦众议院初九去开议了，随时来通过台湾冲突吼协助法案，表明一旦中共啊展开了对台湾的攻击啦、封锁啦、禁运啦等的行动，美国财政部将会公布中国啊这高官啦。啊，就是领导该战者的人，包括伊的亲戚、伊的亲人、伊的好朋友，伫美国吼非法所寄的资产，并且冻结，并且终止为伊提供金融服务，照安尼来阻挡着中国的恶行啊。顶面所讲的这法案呢，是由着共和党的众议员希尔加、民主党的众议员薛曼。在去年一月共同来提出，因为法案已经事先得到至少有3/2的国会议员的支持，所以无存在着争议，因此单笔列作暂停适用议事规定啦。啊，伫本个月初九日，伫几人名的委员发言了，随时甲表决过，到尾啊，大家无意见，单通过这条法案。希尔国会议员伊发言，伊强调美国对1979年甲中国建交，这是建立伫台湾的未来，必须要用着和平的方式解决的前提上呢。除了军事啊行动以外，包括吼封锁台湾在内的其他的手段，拢会被看作对和平甲安全的威胁。如果中国你若选择要打台湾，美国将会吼依法来公布中国这的高官非法寄伫美国的资产，何因呐？何因这顿这个共匪高官爱向着因的中国人民解说？解说是安怎样啊？即马中国的少年家囡仔失业达到17%啦。无钱人啊买厝，无钱啊人这个啥啊娶某。根本就无头路嘛，唔免讲讲要买厝啦，房地产吼一直搬一直搬，
地输掉这个债务危机，民众已经欠缺社会安全的保障的定定进行之下，是安怎样啊？中国共匪恁家的公务人员有法度人赚迄堆钱，包括你的亲戚、你的亲人、你的好朋友，迄堆钱赚家伙有法度人寄伫美国寄一四山。你爱甲这中国人解释好清楚。希尔嘛，你讲啦，讲这个法案的作用在哪亲像吼，要动摇犯罪组织的信任的结构同款。唔定要公开点名中国家的官员，嘛要切断了吼，因使用的美国的金融服务权利。薛曼表示，这条法案目的就是要削弱中国的高官对侵台行动的支持。而且，如果美国总统决定以台湾关系法对台湾海峡经济采取行动，美国金融机构因完啊，会当依法公开特定的官员甲伊的家属伫全世界的资产，并且冻结伊伫美国的资产，就对啦。听众朋友，这唔免公布名啦，这篇新闻消息一个报出来了后，中国人就讲哈，这高官的亲属非法赚钱去寄钱寄伫美国人，伊若对台湾动骹手，就要甲这个人的名公布出来。哎、拜托我，大家比较面呢，我叔叔我婆叔呢，我今晚无头路呢，卖讲吼，少想要娶某买迄个啥，买厝啦。我干那吼三顿日提钱来食，顿顿都无在掉。啊，恁只高官有赚一堆迄个非法的钱去寄伫美国，啊，美国政府讲恁人刚刚拍台湾，伊要公布出来。干那好，因只系中国人干那看到这篇嘅报道就对啊，大家就对只中非起要是起疑心嘛，是讲爱因是安那吃钱安尼啊？按照中国咧管控资讯嘅模式，中国人大概看未到啫，系咪啊？中国人应该是唔知，唔加工专门看的，但是安尼一几下啊看过，佮疫出嚟拢戆来啦。台湾都出些中国人啊！对啊，对啊，寄来中国的，是无去中国，包括寄来中国的，即一寡中国查囡仔看到，哦啊啊，是安那，我的心路是安怎样看啊？中国人的心哪会安那？你讲咩？嘅消息，中国人的心啊，唔是因为你讲讲美国咧欺负中国，啊，这个叫做中国这高官呢，叫做实现菩萨，这唔是讲恐怖呢？严格冻结，对对对，无你袂当去你啊！你这有两个步数嘛吼，一个就公布你的人名，啊你啊你伫你的美国搞些叫啊，就资产伫遮，啊另外一个开始冻结起来，冻结了，我你袂当你啊，冻结起来。啊，其实这即马中非啊，伫咱台湾无人机安尼飞过来飞过去吼，啊船啊安尼走无吼，其实美国应该当啊，你讲哪样？先公布名。啊！你那车主运动，恁袂有冻结。你看即摆在咱个广播，你较贵啊，无广播贵啊，嘛好用跳槽啊呀，用跳槽啊呀。不可能，实际不能加底啊，不可能用伊个名啊。啊，那是美国用单位一定会了解讲这是什么。对，金牛伊嘛是炒嘛，对不对？吼，对啦，就是对台湾好啊，不好当然是好啊。伊咧主要就是咩讲？即、这个习近平强威阿头，那是开始咧起笑起空啊，想要拍台湾时，伊边啊高官，哎，遐习近平讲，拍到搞定，你看人家老夫。我讲习近平，你看你这边用，对吧？夹出这咧，有对啊，哎呀，对啊，啊，结果这样那个光博的，那我们大家拢变扣分者啊，你看你还得了，对不对？咱叫蒙骗呐。对不对？蒙骗啊，蒙总。柯文哲的钱就冻结无啦。啊，柯文哲的这些钱就冻结无啦。怎么没啊？在银保在等于换几千、几千万的，有一万万的一出，啊，到底就冻结无啦？没，因为也未定罪嘛，啊，未定罪就对嘛。啊，但是以后那差点不发的金流，不发所得，那个对是拢爱冻结。叫逃，叫脱离。我所以咱都在讲啊，陈佩琪可能无奈比较大。但是用证明的身份来用，啊，你要当官啊？我不，陈佩琪要当官是当，用证明的身份，大家要当，一个在打球的，对啦，一个在打球，你个吊起看。因为这么刚刚讲的是讲陈佩琪，伊去用迄个的这 ATM 底下咧寄钱，这个数字有无？什么愈变愈多，啊，到底倒位变出来消息，咱是唔知啊。但是警方一定有兴趣的。对啊。啊，你挂问题是恁安嘛？伊做医生也好，做市长也好，伊一个月收入大概偌济？对啊，伊应该知影。好啦，准备有足够演讲安尼啦，吼，逐工拢演讲，演讲二四点钟安尼好唔好？我你有足济演讲费嘛？无要紧啦，哇，你可能爱来交代讲你嘅价钱遐物件嘛？啊，佮再来讲，恁安犯罪时阵，
你本身你知道不知道？对你是不是替他处理这些犯罪手续？对啊，我这问啊，陈佩琪拍摄员讲，嗯，阿姨又不是台北市的人，陈佩琪是公务人员，嗯，你是公务人员，哎，陈佩琪是公务人员啊，伊是台北联合病院的，哎，所以是哎高伟会退休嘛，高伟对，高伟对嘛，高伟对对对。你都伫个退休进行所做嘅工作。对啊对啊对啊，所以是你嘅身份是公务人员。我到底这到底做正事啊？那咱是较无了解啊。哦，这咱问迄个可能嘅专家啦。但是听讲准备是这下个唔叫，下个唔啊，这个嘛都叫落吼，这问嘅就无同啊。佢人是用好嘅出来，就是用好嘅字眼。我讲用好嘅都未得出来。啊，检察官啦，消炎无啥代志做嘅话有啊哈。想要包文天老母想说还叫来问问的，你的要求你看他，你想他家庭的好对对对，性命给你出发了，对对对对，我应该把我调我了，你讲你性命给你出发了，要死骨头，这老母吼，实在真正。他讲爱老母其实啊，歹势啦吼，啊，无囡仔生出来大汉啦，特别那发展咧伊个代志咧。但是咧，官文就所讲嘅每一句嘅意见啊，免骂人嘅啦，啊，是咧甲家己塑造迄种叫做啥清廉啦、啊、清气啦、啊，但迄种样，原来较早咧骂人嘅话，其实就是咧讲伊家己啦。对啊。迄话就是咧讲伊家己，就是咧甲大家暗示讲，其实我就是迄种人啊，啊，伊就听无我讲我道。白色的你对你个从中国这边台湾绝对是绝对支持啊，吼，这绝对支持吼。其实卖讲中国人话者高高官也是安那寄寄钱伫美国，我相信全世界有未少国家，迄种官拢寄钱伫外口啦。一个嘛，税收哦，税收，他他就是较老的啦。听讲税收也较老的，就对啦。遐那遐要用起来时阵，吼，特别了。嗯嗯、啊！但是税收因咧听讲，啥那遐阿扎钱拢会藏伫税收落去，因为税收因专门咧替来阮只寄钱，完全保守秘密。保守。嘿，啊，这是好啊，唔好咱来。但是咧，但是美国就把它通过咧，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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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税收跟那个。美国政府专拨，我们专拨，爱有通过。当然啊，伊这有规划啦。啊，但是这个税收套细点啊，唔捌讨论讲。家里咱家钱到底是不法所得，还是迄落正正常？啊，税收伊本来国家就少啊，啊，伊就是靠这个赚钱啊，包括伊的手表嘛，未去世界各国这拢嘛真有名啊。伊我感觉伊就是不得不失的一个国家，反正你都有钱啊，我赚我就赚啊。啊，含美国无同啊，美国伊都伊个啥经济大国，伊个伊嘛军事大国啊，伊也唔惊。讲我含你不笑我换几手拍，你不笑我换几手拍来打工卖啊，看三拍呀，拍输啊你。哎，好嘞哈，哎，安尼好嘞，美国尽量愈通过愈济吼，啊，这个消息会伫中国传开阿未？我是较持保守的态度啦，传是要传开啦，是讲因的态度应该嘛是冷淡啦，冷淡就是放伫心肝头，因也唔敢讲安怎样，也唔敢去质疑啦，啊，这种物件就是讲一而再，再而三，一点一滴，一滴去滴，到有一天爆发出来，从全部都引爆啊嘛，啊，也有可能爆未起来啊，哦，啊，你讲有爆无？有啊，以前都有爆啊，天安门事件都爆过一道啊，啊，但是迄个爆声大，这问题就是人用心。用激情的去硬的去加低调的啊！啊，其实听你讲讲中国这个国家，大家嘛咧造反啊，大家嘛咧造乱啊，只不过是无大两三手就压落啊。含民主国家无同，民主国家伊会放固在乎你底下闹啊。你像这两天啊，吴国昌因底下咧话讲吼，比较见见叫，讲什么高文杰这种玩弄票数啊，甲阿扁当当塞塞，啊叫遐阿臭啊，去手地的法院，啊是去手地吼啊，迄个地方法院啦，包括。台北看守所，那如果那是中国话，讲句话歹听啊，五国枪战嘛，你去攻击啊，攻击你干嘛来对啊？佮有糖个好底下咧背吗？麻烦吧，那就是因为是台湾，对啊，有影啦，就是伫台湾，你只干阿咧背啦，这人啊，伫中国伊就快要死啦，惊话咧，干阿咧背啦。好，好，好，来，感谢，0800-5866-8哈，信诚公司咱全国免费的叫回专线电话哈，来，继续发信来。来，另外咱伫今仔日头版的新闻吼，有来看到一篇讲吼啊，伫新德基地有一台单座的幻象的见到机，讲昨昏夜晚8:30-8:35，伫咧进行夜间吼训练的时阵呢。
啊，讲伫新竹的南寮西南方16.7海里的外海失去了动力啊，结果这个飞行员吼啊，吃歹分吼上位啦，我要紧饲迄个啊，大虾的刀身，迄、那个刀身伊互人跳出来啊，摔伫海面。啊，然后这个空军甲海巡舰呐，包括船只啊，展开了吼搜救的，因按10:30伫新竹的外海找到生命，现象拢正稳定，而且意识也阁正清楚。诶，这名这个飞行官吼吃派分呐，了后已经连夜甲送登来到新竹基地，转来到国军桃园总兵医新竹分院伫咧观察。这个算好运呐、啊。一般咱看到吼人，你阁有德心出力的话就对了，跳。厉害啊！落就对了，全拢找无，有人失踪去啊，拢找无。啊，这个我都能找到吼，这真正是算好运啦。哎呀，无人机无伊，搁买就好啊，反正吼，啊这一出去开英文吼，要培养，培养一个飞行官出来，迄是爱开偌济本钱，所以这人平安上街，这个好加载啦，哦，无话苦就随找到啦，哦。那、啊、这个换下2000的讲高降息，做高低高降息啊，挂七只，挂七只，哎，讲挂七只去啊，就对了。啊，但是迄把去。哦，伊要求整只大卡的，我对不对？这幻象的飞机到底是有做好无？无咱唔知影吼，因为当时咧买的时阵吼，伊咧报价，哦，迄只飞机够赞。我个人那像我个人换，啊，结果吼、哦、一个买回来呢，开始咧晒咧飞呢，都不需要出书啊。嗯。哦，啊，讲高门要工作好，嘛唔知影。啊，唔过当时咧报的时候，咱都感觉讲，连媒体报，咱听啊，咱甲听啊听，就感觉讲，哇，这个做好见到机啊。大行啊，姓林啊，哎呀，迄东西都听着都感觉做好啊。对啊，你较好的无人机嘛是有可能发生失事的问题，啊嘛无可能发生失事啊。所以啊，有当时啊，这都种种的因素嘛，尤其是下暗时啊，飞行员因咧讲嘛，下暗时啊咧训练飞的时阵啊，吼，会出现着迄个空间迷失啊。空间迷失的意思就是啥？因为迄个哇。暗时啊，飞海海海的时候，这个天啊，甲海，你也完全看未清楚。海用海的反射嘛，有那共阮有像月亮甲迄个天星共款。啊，其实你的无人机已经倒头栽啊，应该是咧。哎，那有光线啊。系啊。啊，你的无人机已经向海咧冲啊，你啊个以为讲我是咧向顶面咧冲，对。所以咧讲讲，这个做啥暗时啊咧飞时啊，仪表诶。信任仪表啦，你信任你也把酒喝了，嗯，啊，你也看你也表了，对吧？所以有当时啊，这个飞行员实在是足无简单，咱讲真嘞吼，这会当做个飞行员呐，这六百斤呐，啊，你只方向落来啦，这奇怪强飞啊呢，特工安尼飞啊，特工安尼乱啊嘞吼，本来伊这是训练的，我知啊，我知啊，我知啊，等伊无效。哎，好啦，啊，这个少年的飞行官好加载，好加载，好，人吹长啊，哦，我人看到真豆呢，嗯，人大汉都引豆呢，啊，很秀出来，相片看到相片出来，啊，人真水，这个飞行官姓贾嘛。咁你對位，哎呦喂，講下咧，阿哥你食咱嘅新片未歹，阿哥咩咁大嘅分享者，係啊，嚟，你又未歹啦，好好好，
系啊，因为我前啊吼，伫我迄个口腔，你知道，我口腔上颚吼，这几条，我发现时阵哦，墙壁安尼，遐尼啊大，哦，啊然后，啊因为我落去就拄啊，咁要怎样好啊？啊然后因为我咧听你的节目，你知道，啊然后也有很多的人来见证，好是，系啊，然后我就讲啊好啊，无甲食看嘛，你知道吧？啊，你有去用检查过无？你讲迄个口腔点名嘿？我们家起来起包那个就是的，因为你现在是差不多在去年的七八月的时候发现的。哦，去年嘿嘿，是是是是哈。因为以前我嘛一个朋友就安尼就全串起来啊。哎呦，哦，啊你们那紧张了都要来惊。哎，伊嘛是起嘛是都是台啊，啊都不过都多四期。哦，是是。啊，我昨天嘛唔敢，你知无？之前我唔敢去有些看的时候，就最后要拖去台啊啦。啊不呀不呀不呀，好来嘿。啊，过来我就有一个啊，阿婆买你的产品来吃啦。哎，啊，就一日个吃，一日个吃，吃差不多到第十罐、十一罐的时阵，你知无？嘿嘿嘿。因为这段时间拢无影的着。哦。然后它越来越炸。嘿。差不多十一、二罐的时阵，就差像那个土豆安尼啊。哦，本来是像米安尼哦。嘿。我咧啊变到啊，即马都变到变土豆较大粒安尼哦。嘿啊，我以前就。反正我咧，我咱唔咱讲得都哪有影咧，啊，咱唔叫诈骗呀。哦。会怀疑你知无？啊，恁若是嘛嘛什么好啊，很长啊。啊，你一直咧节目中讲一直爱耐心食。嘿嘿嘿。啊好啊，搁直直甲食咧咋？是是。啊，食到我今仔是打电话问恁小姐讲，我食几罐？我今仔都叫是十八罐。好，拢食十八罐，嘿。嗯，差是差。十五六罐的时阵，就是会载起来。好，啊，现在起来，我就带到我出去。啊，咱拢是习惯在用纸去记得背，不讲较大只，唔敢看，用纸单拿嘛，看有法较大粒无。好好好。啊，现在拿就疼，你知无？嗯。啊，我是讲阿爸，会疼啊，这鞋啊，尔就感觉咸咸。嗯嗯嗯。啊，我是讲靠，阿妈会靠自然啊哩。嗯嗯嗯嗯。啊，这皮下都是灰啊。哦，是。啊，我最起码是讲阿爸死哦，这是啥？嗯。这搞死个呀，你知无？结果讲夜波讲回来讲中岛白粉冻，你知道我嘛皮呢？嗯。啊，唔知要怎样啊？真心真当，你知无？嗯嗯嗯。啊，回来讲夜波粉冻嘛皮无晒落来，啊嘛是在做事啦，忙住啊。嗯。啊，讲食食来讲，迄条讲全煞吞落呀。全无伊就对啦。全化掉。嗯嗯嗯嗯。啊，怎么？我讲。感觉讲真正，有影有心机啊！哦，所以你安尼算心，咪较放心落来啦，吼。有有有，我这心机啊，唔那安尼尔呢？嗯，我每一个月那来说吼，嗯，哦，头壳痛，目睭痛，哦，啊，我眼干眼症非常的严重，嗯，所以在时候起来吼，我行路爱蒙边呢，嗯，啊，目睭起袂紧嘛？哇，你遐严重的哦！在时候起床，目睭拢无在台北紧安尼哦。不过，啊，人是看电视，我是听电视。哇，无啥啥就对啦，哦。嘿，因为是无是无法度看，又看，因为迄种东西嘛，就都爱听。哎呦，安尼哦，哦，干眼症就对啦，吼。嘿，啊嘛是过两日目睭三只蚊仔哩。哦，啊个白蚊仔症就对。系啊，啊现在即卖就啊已经跟你讲诶，我冇看了。嗯，什么？我那会照呀，啊个。哦，干眼症这问题啊，你改善掉就对啦。肝炎症上少改善要八成，哦，改善八成了对，哦，啊，即卖就是下早时啊起床，目睭也较舒服啊，啊，你完成了。我即卖下早看下片，看到半暝，啊，下早目下早起来开始做生电脑。好啦，咱唔通用假的啦，咱目睭老改善就好啊，甲保养安尼吼，哦，安尼简单讲，你原本是为着嘴内迄粒米粒啊断，对，要食啊，即卖结果只改善以外，残目睭的问题啊改善了对。嘿嘿嘿，安尼食好，食好，好。这爱好就大家了解，讲几项物件接单的。哎呦。感谢感谢感谢，但是吼，啊，真有耐心啦，啊，真有耐心，安尼啦。好，陈小姐，感谢你啊，来感恩。好，真感谢。这陈小姐，咱食了，食咱三品料，一心得了对了哈。听众朋友，足清楚清楚，我免上解说啥。伊本身果然是多山，我也听节目，但是伊本身有一个最大的毛病，可是伊也唔敢去有医生看，讲这嘴唇顶头，内底嘴的内底。有一粒米大遐大粒啊，尾仔讲变成袂输土豆遐大粒就对啦。唔敢去有医生看，惊开刀，惊歹的物件，哎，啊伊是要食这个，
甲食看卖呢，食十通罐、十一罐，感觉讲也无啥感觉着。尾仔食到十五六罐，佮食到十八罐的中间就着，感觉讲汹涌，有一工透早，迄、那个物件破去，所以拢有火。惊一个眼下讲啊啊，惨啊有火啊，一开火火流出来，看咩啊那落。伫三分钟的中间到迄只暗食物件，感觉讲哎呦，舒舒顺顺，迄只东消去，火逼出来东消去就对了。听众朋友，去信许多山，伊讲够神奇的，把我上山上伊目睭干眼症。听众朋友，就好不？免阁讲啊！听众朋友，信山公司的产品就无副作用，这点赶紧做保证哦。今物大家咧食物件足惊呀！吼、哦，咱所有产品安心个食啊！感谢吼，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空不空空空五八六六八，这支电话是咱中国政府会的缴费专线电话。来，咱这么一处个别信山公司产品十罐的朋友呢，咱都加上三罐以外，咱用提供一个精品，买来赠送我们每十罐的朋友哦。每十罐的朋友，你会当个金平底锅一支，你要金电风一台，金毛毯一领，拢会用钱。你要甲金信山公司另外有三十粒真的惠安素、金立明、保顺健、喜乐清、软骨素三十粒，拢总会用钱。咱一道金一行为完整，你要甲金燕窝两盒来垫十几块嘛，拢会当啦吼。咱就是一道金一行就好吼。啊，另外一处个别信山公司产品五罐的朋友，都加上一罐以外，赶快我老提供一挂精品，要来赠送给咱每五罐的朋友。那美国馆的朋友，你也当个金三件式的保鲜盒一组，你要个金保温杯一支，金白沙湾气哥一条，金单向的汤匙一盒，你要金黄墨汁的洗头毛巾一罐，黄墨汁的洗衫巾一包，你要个金燕窝一盒，内底有六罐，嘛拢会使。咱一道金一行为完成啦吼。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感谢。来，接下来咱们邀请听众朋友呢，做回来欣赏这首的歌曲《苏有龙春》啊，《窗外的春风》。
做勇气，就好比好嘞，感谢啊！咱哥等下到咱台湾南区乐部的节目现场，转国免费的电话专线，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电话在下八点到下午七点啊，咱用专人来甲咱做接听哈。好嘞，感谢啊！咱哥继续来甲进行节目看新闻哈。来，另外咱们来个看一篇这个北韩的报道啦。即讲北韩讲伫短短的两个月的时间就对啊啦，总共有五十人去予政府甲判死刑入去断掉。啊，这五十人当中有三十人是国中生啊，是安怎样啊？国中生原来去予判死刑的，即照理讲吼，伫世界各国民主国家，即拢属于阿未满年龄的少年家囡仔，即是绝对袂当判无期徒刑加死刑的。但是因竟然去予判死刑，啊是吼去做奸犯科，去杀人放火，去强奸杀人，毋是看南下的连续剧尔尔，安尼就掠去吼断掉，要三十岁啦。啊，其他个二十岁呢？听你讲讲吼，北韩最近啊，讲某一个所在咧吼，落大雨淹水啦，做水灾。啊，所以北韩的高官感觉讲，哇，恁遮地方的官员真正做很慢，啊，连地方也袂安顾，顾甲淹水做水灾，所以遐官员哇，全部入去清杀掉，断掉，安尼个话啊，啊，结果大家吼。弄安尼啊，个心惊小胖，性格食歌啊，你也无啊多疑啊，啊，这个国家就是安尼。啊，伊规样伊掌控掉咧啊，对不对？啊，伊这边睇什么人，那是伊欢喜了。对，你什么阿姑，什么会听？对啊，前年啊，个都用气啊，个太你臭身上。啊，这个这金小胖，伊本身嘛是去学人掠着，讲伊嘛是咧看韩国的连续剧啊，你嘛是去掠着啊，哦，对不对？但金小胖这个人啊，呢，伊做啥拢无要紧啦，但是伊个人民拢爱照伊个规定啦，讲袂使啦。韩国北韩啊，北韩啊，吼，北韩北朝鲜是全世界大概啦，我咧想应该是唯一全民禁婚的所在啦。嗯，啊，伊婚唔就是多啊，啊，伊个离婚就够多个啦。啊，全民禁婚是指啥呢？是你店啊买袂着婚，啊，你无地通去找婚啊，你就对啦。啊，简单讲就是讲你人民当中。不是刚才讲伫咧外口公开场所未使食薰啊，含厝内你都无薰通去食，哦，都全部拢总禁了对。啊，结果陈小芳向翕着几啊遍啊，拢伫个所在咧食薰啊，哎，你连唔到尴尬呐？哎，当然啦，嘛无尴尬呐，尴尬呐，嘛无尴尬呐。上届好笑就是因中因迄个北韩就对啊啦，每一间厝啦，拢一定爱有装塞垃圾哦。哦，你有电视无电视，迄个看你经济状况啊呐。但是一定爱装塞垃圾哦。啊，这个垃圾哦，不是要听一寡网络的节目呢，不是要听因家己听的歌呢，听陈小芳歌，是听北韩政府的迄个相关的报道。对，一早八点公布了，对一早八点就开始开啊，拢未当关，开始一开一开开到下晡，可能几点才关掉安尼。但是还有北韩有人盘啊，你也未比较啊。啊，有比较，因就去偷看，你个看咱都只念着，遐有三十几名诶，北韩诶国中生了了，去偷看南韩诶，即个连续剧安尼叫杀掉判死刑断掉啊。是讲咧，该未比较，会比较咯。啊，无你不看，因咧有脱北者，脱北者啊，脱北者就是对北韩已经记载未掉啊。高沙哈，高沙迄个、迄个拢咧啥物啊？迄个反共意识啦，迄个反共诶意思啦。走来咱台湾，就是即卖因的脱北者安尼啦。但是较早反共意思唔禁谈恋爱，有啦，啊个，啊，前面迄时在飞机，在看你在什么飞机哦，去首都馆的无人机讲领愈济安尼就对啦吼。啊，其实你来个看近代史的话，当时啊，即两边拢总希望因的无人机会当飞过来，啊，然后呢，甲这个人就做出政治性的大宣传嘛，啊，咱台湾讲这叫做反共意思嘛，反共意思。
啊，台湾的飞飞行员有人飞去中国无？嘛有啊，嘛是同款有落去，但是飞去中国的条件，甲飞来台湾的条件差种。嗯，到台湾的黄金是几千两的。嗯，好、哦，我刚刚讲几千两。什么用？即嘛无啊啦，无啊，即嘛来来公开公开来来去去啊。我记得有一段时间吼，迄、哦那个时阵，关于东西是讲七千两啦。我记系，我来七千两，七千两，嗯，啊，迄、那个。啊，你唔得爱用，我哋唔真系买人啊！啊，但是伊爱有条件，伊爱有使，见到机过来。对啊，你那是单纯，拢无炸物件过来，佮唔好济啦。就可以是就阮做囝仔时阵啦吧。啊，你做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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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兼帮传播。迄个就皇宫艺术啊，就兼帮传播。哎，当时迄当时无七八来，无六七来来无。哦，话来是夹客机诶，夹客机诶。哎呀，来时来到咱台湾，过来做跟团客啊，一段时间啊，对啊，对啊，对啊，包一张帮票啦，有诶无成功诶啊，帮人。那咧就对了，所以这反攻意识在迄个时阵叫做反攻意识，阿是强回来眼中这个叫叛徒嘛，叛徒。哦，阿咱这边啊，乖乖伊那边诶，有无？阿咪嘛是有啊，嘛是为了加回迄个客机诶有无？吼，直接把飞机调过去诶啊，吼。啊，这种诶，咱就叫伊叛徒啊。嗯。阿强回来伊那边叫做投奔祖国之怀抱啊。反攻意识啊！不啦，没说反攻啊，这反攻的，哎呀，都没得个底啊。我说这个。在较早迄个就做啥物人啊？迄个大神吼，拢有听讲拢有混传播，个混传播。啊，迄阵拢有一个谣言，就是讲个传播个传水某咧。对对对对，啊，迄阵拢谣言，讲迄个某其实就是啥？就是监视啊，看到医生有咩来监视的，对啊。因为毕竟你飞过来，无唔对啊。看起来你一定咱讲为大片，我为什么要飞过来？以前讲伊较早，阮做囡仔时阵啊。好啊。有诶，反攻艺术，伊本身就有遐黄金嘛，啊，黄金无你做一边命，就变成画红就对啦吼，啊，互你落去命咧就对，啊，我做好过啊，迄金家私人，迄领到死都领未完咧啦，我即个就做来诶人，有诶是安分守己，啊，了无偌久就无伊诶消息，迄阮先卖命，啊，然后呢，伫台湾过好日子，有即种人啊，啊，但是有诶毋是啊，有诶都遐遐侪钱互你啊，你啊去拢老做干反科。我讲都，就我刚才讲了，有这样两个是清查的。有咯，哦，我知迄东西犯罪有够侪啦。嗯，刚才亲像迄六七个过来，遐差不多大家拢犯出来啊。犯什么罪未？我未记起来，太久的代志啊。好啦好啦，啊，所以我有点想无呢。啊，北韩的遐国中囡啊，因到底是用什么物件来看韩国的片？拢有蛮乱啦，因的区域啊，完全管控的。你个想讲因中国就对了啦，是不是袂当用那个非死不可？我知啊，啊，咱台湾有一挂朋友去伫中国，因嘛袂当用来呢，去伫中国，还是讲吼，伊带中国无登伫中国，啊，伫中国来登来到台迄个台湾，包括用非死不可底下咧对话，不是去四川，啊，因讲叫做北上啊，对啊，啊，但是北韩的管控，可能北上啊，但是北韩的管控绝对是比。中国严格唔得正规嘛，啊，佮再来北韩的人民，咱的印象当中，因的生活有无吼？大概就食三顿尔嘛。啊，伊用啥电视嘛？用嘛无公司，还是用手机啊？可能手机啊就奇怪。北韩的是做新别啊，系啊，敢若较少人知啊。听讲北韩还是南韩有条讲，甲迄连续剧吼，用迄个摄影甲翕起来，啊，甲做册落去写一本一本册，安尼变做互人去看咧，足严啊！无多啊，啊，就是用咱那边通讯就是安尼啦，系啊。啊，从即个安尼咁变调，有影真是较错。有够贿赂嘅，迄真正真贿赂嘅。对啊，你来讲做奸犯科，真正恶之搞到一块掉。我个人。你感觉个囡仔变调啦，变调，哦，变调嘞，但是这刚刚看一个很多的连续剧，你看也个像个别出来走路的呢，叫那对杀呢，因为像个金正男呐，哎，金正男，哎，金正男，那个叫挖刀的挖死啊，派那股是用炮型啊，其他就靠炮掉啊，靠我，靠我人呢，来来，好。咱这个国道三号哈啊，伫咧这个中华河里的路段发生着一件严重的车祸啦。这第一架是连接车啦，啊，第二架是轿车啦，啊，第三架又阁是连接车就对啦。三架车咧，讲齐齐做伙啦，啊，其中这只轿车吼，拄啊好伫两台连接车，就是大卡车的正中，怎撞起来吼？迄台轿车怎变？哦，咱那相片看得到底，你真啊车头、车尾、车身完全拢总看袂，规个单连做伙。
啊，这个开轿车，这个驾驶吼，才不幸救出来时阵吼，啊，已经无性命，诶，最后状况宣告不治死亡安尼就对。所以吼，在咱有当时啊，咧开这个高速公路也好啦，是咧开什么车，大驾车你爱离卡远的，一定爱注意。啊，你这台轿车是要哪讲注意啥啦？啊，要哪离作远啦？已经落来到迄、那个要停要处理拢个交流道啊，两个拢伫遐停要入边啊。结果后边出个拖拉机塞大卡车啊，这根本都连看嘛，无咧看就落个弄落啊。你个警察你个问讲啊，你是哪个弄落？啊，我脑筋一片空白，含柯文哲讲的讲什么都不知道啊。这个警察讲你咪个别插落啊，你就是无注意啦。你咧开车无注意头前已经有咧动车啊，你个咧硬咧撸啦。冇可能要倒过去啊，是安怎样啊啦？啊，所以。这样咧真即落型诶，好安当阿伟，你甲看卖下。啊，一台车咧，两个囡啊，两个囡啊，是咧读幼稚园大班咧啦，是遐打两回娘娘。哎，好，再来注意啦。这是一个上界快乐嘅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我是检察官，你涉嫌洗钱，我们监管你的账户。你千万唔通甲别人讲，阿婆会违反侦查不公开，你会用收下哦。卖个骗呐！警察检察官未爱我的账号，嘛未派人来收钱，我要卡号165查证，嘛要卡110报警。这是健保局，你的健保卡向偷用了哦，我来对接你的资料哦。卖个骗呐！要地口做加密码，这拢是在讲骗的，爱卡165查好清楚哦。手机诈骗满满是，千万唔通哄骗去哦。我感觉现在过车路的时候很多车辆都会让过路人很赞的哦。对啊，车辆慢看停，行人安全行，骑车也是开车都要让走路人，无论骑车也是开车，经过路口都要减速慢行，拄到行人穿越车稍等一下让人先行，行人在过车路也要遵守合计走斑马线哦。请大家做伙为交通安全尽一份心，以上广告由教育部提供。我在台湾已经进入雨季，这也是拥有风台水灾土石流的时阵。虽然雨季带来丰富的水资源，但是也是有可能做大水，请大家注意气象消息，加强估计洪灾准备，也要深水沟下水道来降低雨季引起的灾害损失。随时掌握洪灾资讯，请就经济部水利署洪灾资讯服务网买单下载行动水情 APP， 加一分的准备就减一分的损失。以上广告由经济部水利署提供。家族旅游、员工旅游、公司工厂交通车，好多事情需要用到车，要找哪家车公司才好呢？你的问题，全球巴士公司都听到了。观光旅游、工厂交通接驳、各式活动用车，只要你想得到的载客服务，找全球巴士就对了。从八人座小巴到43人座游览车，全球巴士给您舒适的乘车环境，平价优惠。全球巴士服务专线07-831-9037 831-9037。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饼97.5，快乐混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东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现在时间9点整。
沙番起膏真正有够好，因过人人拢学了，当然你也配合正确的洗嘴习惯，安尼会当让你的齿花愈洗愈健康啊，降低牙周病发生的几率，自然而然你齿花就愈来愈健康。白兰控料7945079，白兰控料7945079，感谢。0800-0500-6688，这个电话是咱中国民付费的缴费专线电话。来，咱家有一个活动来跟咱听众朋友做一个报告啦吼。咱这个活动就是平民民文教基金会啊所来主办的世代流转民主新客。啊，这啊，台湾的民主及运动宣言的60周年研讨会啦。啊，咱伫9月12日，透早9点半到下晡5点，规工的活动吼，咱有请来了真侪的专家学者前辈来分享。地点就是伫咱台北市台大病院国际会议中心101室。咱要参加的听众朋友，你一定要报名，用电话来报名，因为规工的活动，咱中有一档啊，中道堂啊，所以这档的中道堂呢，咱爱吼看报名的人数有偌济，来去订中道堂。啊无吼，咱的迄个中道无饭人吃吼，啊，所以吼，咱一定要用电话来报名啦吼。啊，咱报名专线电话台北电话0225175680，0225175680啦吼。啊，咱欢迎所有听众朋友，大家拢当来报名来收听。来，接落来，咱要邀请听众朋友呢，做来欣赏这首的歌曲。这是咱高雄市柯先生来点播啊，这陈明阳老师甲张天君合唱这首歌《兄弟酒》。男人有个性，慢慢的一路事情，浑浑圆圆分不清。人无间冲突的途径，只是安奈袂定情。心乱了，袂当来断定，完全变阿只无情。小酒啊！兄弟小酒不免伤，干杯啦，兄弟感情一杯一杯难以敬。本是怪卡的女性，今日怎样使高兴？阮两人需要冷静，不愿予人来拍亲。过去你无遐尼任性，如今咱怎这肯定？爱着了奇怪的女性，你煞变甲这多情。酒喝再停，兄弟干杯共分明。共兄弟望你小敬，你来你先担定。这是人生，漂泊难离。
孤心，万袂离一路思情，温温暖暖困袂清。咱无间长久的途径，一世安奈袂认真。心乱了，袂当来关心，完全变啊这无情。停下来，喝的小酒不免停。莫那听你感情，一杯一杯来敬。好嘞，感谢啊，咱哥登来到咱台湾南区乐播的节目现场吼，转个免费的叫回专线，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电话在是八点到下午七点，啊，咱有专人来甲咱做接听。不清楚不了解，等我给他过来公司用的先困啊，来给咱做回答哈。好，来感谢啊，咱个继续来个进行这部看新闻啊。哎，来另外那边那个看这个瓜洞哈，瓜文天伊最近牵涉的多利贪污罪啦。啊，当然啊，规栋咧救伊一人，啊，救伊一人，咱会当看出讲一群人，就是瓜栋一群人就对啦啦。为着要救一个所谓的贪污多利的党主席，会当讲一路一直讲白贼话，用抹黑的方式啦，啊来咧救这个瓜分铁。啊，这到底对这个瓜分铁的官司有帮助无？咱唔知影。咱另外这两天有看到瓜洞内底吼，敢那亲像发言人嘛，敢那亲像吼，因这个小蓝巴内底迄个啊，党团内底某一个吼干部啦，这个叫做陈志涵，最近突然间刷单吼跳出来讲啥呢？讲以前林志坚执政的新德市内面有一间吼新德儿童病院的容积率啦。讲完了像啥？像瓜分铁安尼啦，啊是安怎样啊？你新德市林地间你都会当无代志，啊，阮就叫做贪污盗利安尼啦。结果一个无代志安尼啊，乌白公车咧干坏无天的为了后的时阵呢，去红家红美家讲啊，你这根本就是用迄个逼鸡腿啊。咱迄是合法来通过。你台北市这个金花城的容积率是多哩，沈庆金这是无共，人这个开儿童病院，这是了钱咧开咧经营，咧救人咧，咧救人咧，含你多哩，沈庆金完全无共款，而且这个案件伫迄当时伫咧选新的市长的时阵，就已经差过一道啊，啊差过一道去有瓜洞吼，甲过啦。但是唔知是对一栋个过的啦，对八栋个过的就对啊啦。但是判决落来的时阵，迄、那个法院判讲无罪啊，一切拢是合法。啊，你即马为着要救瓜分铁，佮继续咧讲抹黑。你讲台北市政市长瓜栋的党主席瓜分铁牵涉的假花城被掠去禁见的代志啦，立法院下面将党就是瓜栋党团的主任陈志涵啦。找高日发函，指讲迄当时的新德马街儿童病院的容积率嘛拢有问题啊。结果呢，互人家质疑讲你根本就是干坏无天，你调高位照家来咧吼啊，要救瓜分铁咧。立法院的这个民进党团张亨强调，113年二月的高等行政法院已经判决书写甲足清楚啊。你讲新德马街儿童病院无违法的问题啦，你瓜洞为着要救瓜分铁，提出已经去红线吹破造谣的乱招。
外界称呼这个陈智涵讲是一只贱龙啊。那讲伊阁继续吼，拍一间儿童病院有问题，话恐惊未来变成贱犯，恐个掠出来点啦。但智涵伊指出咧，公共心得痴情痴尿林地间的时代，通过了新的马街儿童病院的容积率对250%，目前来到450%，讲比惊花城的560%来到672%，一个较悬。人类进步前处长吼花敬群嘛，认为讲明显道理。但底下慢咧讲啦，伊表示讲吼，伊伫咧谈的唔定是新的儿童病院的容积率目前有违法，更加吼在探讨司法是毋是有相定的标准无啦。伊质疑咧讲讲，既然新的儿童病院啊是毋是有违法，是由行政来做判定。啊，是安怎样？我台北的惊花城，就变成由台北地检署啊，包括台北地方法院咧判定呢？针对这的话事啦，民进党团干事长吴思瑶，伊就对安尼来甲做批评，讲唔通为着要救郭文铁，来牵拖东牵拖西，来拖出新的儿童马街病院啊，来救郭文铁就对啊啦，这是错误的消息。嘛是吼，法院认证的造谣白贼话非常的危险。这件代志啊，过去啊，伫咧竞选的期间嘛，去用甲摕来抹黑啦。寡党吼，你还佫硬要创吗？伊强调讲吼，高等行政法院伫111年的3月吼，判决书已经写得真清楚啦，写讲吼，本件杂务啦，啊，利益冲突吼，啊，问题顶的违法。这啊，是这个征土地的容积率由250%到450%，并无违哦。民进党团啊，书记长呢啊，曾水荣伊表示，任何指控重大，是不是有利益的磋商，包括牵涉的乌西啦、收草包钱啦，简单讲的是容积率内面呢，你到底是不是有收入者的钱啦？那无的话，按政府规定的资格，你会当讲什么话各位啦？那要去破坏吼，你得讲出对一个所在无合理，就算讲吼委员会通过合法啦，那是有提钱的，我那袂使啦。随便乌白吼发明册，这是无负责任的人。包括民进党李不义吼，这个蔡依依伊嘛咧讲呢，讲法院判决新的马街儿童病院的容积率的案件并无违法啦。最后也未有这个后续包括利益顶的问题啊，大家会当个想看嘛？你当便宜拢举例，450%财团提840%，中间的差别甲社会公益性的比较是这是最少。民众党、国党即马徛伫吼啊，徛伫即个啊，国民的强收啊，随便掠一个人来做小比拼啊。外界你讲国党即个单地含根本就是欠龙啊。那你个安尼继续拍吼，新这个儿童病院内恐惊会变成贱犯了。这个都真正，遐出来咧小拍鸡啊，你啊对啊啦吼。奇怪咧，啊这个白贼歌啊，因这党的人，去歌党这人，他拢讲迄个型的，就是家己唔对啊，你著解释你家己的唔对的部分好啊，伊就你都爱拖人。我去找人来拖呢，啊，做伙来怒安尼就对吼。这是咱上届讨厌的这种，哦，这种真系要讨厌，都讲过嘛。你抢红灯叫警察抓到，你就乖乖；你抢红灯警察抓到，你就罚单写写。是啊，抢红灯。啊，怎么来个警察官？你嘛在抢红灯，啊，你嘛在抢红灯，而且那个为啊，我来处理你，我边处理因呐、啊？哦，对不对？啊，这个这是听了，啊，而且儿童病院，咱坦白讲哦，这儿童病院，伊这算作是一个公共设施呀。嗯。啊，这就是主要就是桃竹苗去大家。迄、那个囡仔有吼，听伊讲讲，遐囡仔医疗设施拢无够啦，医疗设备无够。阿妈曾经有一个阿妈讲，听伊讲，遐个伊个孙啊破病嘛，啊破病了后呢，伫新竹这个所在，还是桃园，太少我袂记吼。新竹、啊。迄、那个讲煞病，伊爱个医生讲无多处理，爱赶紧送北部安尼就对。结果送到半钟头，囡仔就去啊。嗯，对。就已经恢复了。对对对，啊，前两日这个叫做。无代无志拖林地跟这阿主来，这是叫做新竹儿童病院，一挂医界人全部拢跳出来讲，反正同安尼恶病院，哦对唔对？讲这是一个真重要的医疗公共设施，这大家报销的物件啊，吼、哦。啊，这种容积率咱有啊，啊而且呢，开病院开容积率，啊我这病院
敢会提钱来乌西这个做啥？迄个首长几乎无可能，几乎无可能。然后因为安那，因为这个做这个病院咧讲讲，像儿童病院这讲要赚钱，实在是较困难。嗯，哦，这不是讲要赚足侪钱的所在就对啦，吼、哦。啊，这用安尼咧捂这个吼，实在是对。当中也上个星期都有一个啊。对啊，啊，这王宽咧到一个头，但是林地根这病者吼，还已经呛声啊，吼、哦。这个林地根咧，即马已经讲用请律师吼、哦，开始这个做啥准备提告啊。哦。哦，要甲提告就对啦，吼、哦。这我那个各国行好啦，我做位朋友啦。你那听医生安尼咧讲吼，讲即马的世界吼，少惊化。嗯。所以无一个戆仔医生会提钱出来开一间儿童病院。嗯嗯。伊、嗯、开儿童病院绝对了钱，这是良心事业，公益的事业啦。嗯。这含惊化啥，完全比起来是差天含地。啊，结果你用安尼落一跌，啊，顶一回诶，先得选举的时阵就跌过一道啊。对。啊嘛，各家对法院入去啊，啊，法院判过就讲无啊，拢无违法啊。啊，你单地含你嘛是够硬一跌，无怪叫差异。甲讲你若个安尼误会，你会变贱货，我袂骗。嗯。所谓的贱货是引起公愤啦。嗯。建欢那是古早的用词啦，即嘛嘛无人咧用啊。但是最近选举的过程当中，煞有建欢出来哩咧、嗯。啊，其实咱若讲较明的，就是公愤啦、嗯嗯，就是公愤啦，引起公愤啦、嗯。啊，以前迄个阿妈，迄个阿妈姓吴嘛、嗯嗯，就是因为有道义孙啊，就是辛苦病痛嘛、嗯嗯。啊，就是抱来新德市，伊就是新德人，伫新德要找病，要找无啊，是安那我同意的，我唔知影。到尾因这孙啊死啊，因这孙啊的名叫做完啊。嗯嗯一个外号跟合作完了，讲完那就完了。小名了，对啦，迄个顺义外号啦。啊，叫做这件代志了，先去哦。林地坚知影，林地坚较积极吼，来参详，来找总。啊，因为新德市本来伊就是吼土地无大嘛。啊，你讲要找一块吼，弄空块土地去起一间病院啊，无法度人去啦。所以伊就去找足侪所在啦，去含人参详，有诶无当当西西去种出一块地开始咧起。嗯啊，你慢慢一步一步甲起完成、嗯，啊，结果你即马个你敢破好些？我上当啊，是这根本就已经经过破格过啊，已经都有人个控过嘛。啊，破格过了后已经无罪啊，正式无罪嘛。啊，无罪即马个提出了出来咧讲吼，这个像咱一般你甲看咱一般大型的病院吼，足济大型的病院坦白讲吼，趁钱有，迄种有，但是针对儿童的像这种。秘书叫做儿童病院这啦，嗯，这个少到少的对吧？啊，少到少吼。其实咱台南市有儿童病院，我嘛唔知啊，唔听过，我唔知台南。小儿科诊所，小儿科有啦，小儿科诊所是咧看到啥物都啥物流行的感冒啦，啊，伊啊，无大小儿科啦，无专看伊，叫你看肾病。对啊，啊，你儿童病院啊，你儿童病院，我就问儿童病院，你要看啥物病啊？嗯，囡仔是无咧穿冬衫衫，一个是用污染。有一挂迄个罕见疾病，罕见疾病，我伫东边多干呐开一间病，大间来看罕见疾病，我话关起来。嗯，啊，你讲要看囡仔，即个啥，一般的流行性的感冒啦，还是迄个。我拢用诊所。用阿炎啦，你用诊所得意啊？啊，病医来当看啊。用诊所得意啊？大间病医就拢有这科目开科啊。啊，你大人无讲啊，大人有可能肝出问题，心脏出问题啊，胃出问题啊，筋骨都出问题啊，胃更出问题啊，脑出问题，一大堆拢有啊。但是只一病，拢总是属于年岁较有的人。人咧钓个呀，对囡仔来讲，根本就袂得这个病啊！爱开儿童病，伊要赚什么钱啊？啊，所以提这个起来咧，比起来是，只简单讲，这个白菜瓜这档贵样乱乱去啊，乱去！我感觉是贵样乱去啊！啊，乱家安尼，就是阿臭啊，继续咧个听信。哦，这阿臭啊，这个人，照你讲，恁祖个那是人诶，为了对啊，那是爸母生诶，恁那个跳出来批评啊！另外，咱今仔日有看到一篇，嘛实在有够含。咱知影最近这个瓜分天吼贪污啦、多利啦，已经向个收啊禁见啦。但是这个什么人啊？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伊讲吼手下留情啊，不是伊讲手下留情，伊讲唔能去个爬落啊咩啦？迄是咱的朋友啦，唔能去个爬落啊啦，爬落去啊，爬迄个瓜分天的案件落啊。结果咱有看到台北市市议员，不管是庄小平这国民党籍的吼，不管是游淑慧这帮拢国民党籍的，拖了硬夹。这个叠加安那呢？又说回去吼，因国民党内底高层讲安那呢？你这种人，你都无咧顾大局个，你无咧顾大局啦！你竟然你甲国啊拍安呢？意思是讲啊，未来咱伫法院是免合作啊。
结果优秀会这个人，我看看阿哥淡薄啊自信呢。伊讲，咱会当合作，但是袂当合伙啊。嗯，我今仔日身为一个台北市议员，惊花城是伫台北发生呢。我有权利去监督迄个瓜分贴啊，因为当时伊即政党嘛，伊即政伊是市长嘛，我知影当我国民党我会当个监督啊。迄当时我伫个监督的时阵就对啦。我本地的案件不是本来就地，因为按那本我唔知道，我到到即马听的讲，伊原本本地是本北投树林科技园区就地，伊惊花城就地伊分无掉，伊只不过挂一个名呢，所以伊嘛无去甲斟酌去甲吼，注意即地案件的法定的规定当中。当然是迄个议会来对迄个调查会，对调查小组是调查小组，调查小组伊本来是唔是本来就地啦，伊讲吼伊向指派去调查迄个啊北投树林科技园区就地啦。啊！然后的时阵，后尾的时阵，伊唔知安那变变甲变讲吼，伊公亲变属主了对啦，变成讲连这地也管落啦。嗯。啊！但是即卖国民党的高官讲，你唔能够插啦，你唔能够甲结啊啦，你唔能够甲拍啊啦。嗯。哦，我有小会就听你工作未爽咧，讲啊我做一个仔，我当我监监督是正常的啦。我去叫钟小平来。嗯，蛮知啊，啊，有可能钟小平上严重啊，对啊，啊，有可能钟小平伫因东来比，又稍微靠有靠有靠有迄个啥，靠有北区靠有高力啦。钟小平这个人，我敢那，诶，记得印象当中，伊敢那捌离开过国民党，啊，离开国民党，啊，对啊，好，佮一个倒嘛，亲动啊，无，伊当时亲动，敢那印象中敢那是叫踢出去国民党，讲话啥话，对，阿妹啊。迄个就做啥呢？国民党用一个叫做方舟计划，就是欢迎红踢出去，佮倒转来，化妆下来，佮再转去啊。呢，敢那是伊啦，啊是啊，唔是啊，不管什么国民党，我咧甲看，我咧甲去看，我咧甲去看就对啦，哈。啊，有说回啥那伊要拍这个就做啥？这个惊花城，这个啊有声量啊，曝光啊，红点多啊，吼。啊，你即摆啊，用用去拍迄个科技园区啦，啊是去拍其他物件。因为现在这个新闻大跌下去嘛，啊你打那可能会报，但是趁这样就过没讨论嘛，啊所以关门在后面背后有人说啊还有五个案，有人说是六个案就对，包括惊花城，啊哦，有人说五案，有人说六案就对了，啊到底进行是怎样，其实民进党在打关门在，我坦白说我必须来说，那个算客气，那个算客气，啊国民党是这样那部的是近年当初是出来讲贴的卖爬，讲得到的，这句好听。对啊对啊，啊其实咱讲真的，民进党有咧讲惊话声，有啊有咧讲，但是其实咱拢是爱提刀啊、提锁骨、提啥，清清楚楚的一个所在。我想，台北市议员唔做无像民进党，对啊，台北市，对啊，你那个陈书培人家啦，我阿哥阿哥有咧，对啊，贵啊年对啦，吼，贵啊年，啊到底民进党哩台北市市会有贵些啦嘛，唔知啊，好多话是，话是念出来，咱知影无贵，对不对？咱知影是贵些年啊，有，啊，这个就做啥？今麦佫再来，就是迄个说民进党打不如啦，用专单。坑咱大巨蛋顶面吹，我真正唔相信讲大巨蛋会无输啦。我唔相信讲这两人是清洁的。我真正唔相信就对吼。啊，想说讲一个吼，十月初五吼，迄个工会讲要办迄个演唱会就对。固定啊你。啊，我咧十月初五，但是伊啊下讲叫做国庆晚会。啊，国庆晚会应该是十月初十啊，无啦，伊所指的国庆晚会，伊所指的是伫迄段期间，十月迄段期间呐，话拢成个了，迄段期间，应该是不是政府举办的啦？国庆的十月初十的进程，对啦，无可能做后壁啦，是做进程。啊，这个挑起的国家都做了几个月，那是咧，他咧颇多呢。啊，你讲啊，咧台北市有钱啊，市政府有钱，要办这办那，对啦，啊，结果你咧讲工会咧嘛？先做个报一个啦，工会讲伫高档前忽然间宣布封麦啊，讲原因就是伊迄当时已经出问题啦，身体啦，身体已经出问题啦，已经开始无啥意思是讲无多人去继续笑的啦，啊，但是伊是唔敢吼公开宣布，到尾啊手一验出来的时候，伊讲掉人，啊掉人的时阵，伫咧异地的过程当中，伊敢吼连迄个细胞嘛出问题，啊，讲伊真久呐。
听伊咧讲，敢那亲像最近有较好啊？那应该是有较好，唔知道我多讲十月七，我要出来唱歌。那奇怪，你咧这在大年初哦，那要出来唱歌，白天唱歌，拄好大家身体拢咧无爽快。是不是有够这样咧？就对啊，对啊，对啊。好啦，好啦，好啦，这十月七我出来，囡仔甲你讲一下。我即个唱咧，阿伯不会唱啊。啊，关咧听哦。那都专大啊，就是。那真正身体出问题，咱当然啦祝福啦吼，祝福身体赶紧恢复健康啦吼。嗯，好啦好啦，啊，重点就是咱的囡仔唔通互伊去打鸡蛋听演唱会，吼爱去哈，唔通去哈。啊，这个演唱会之前已经闹拢报过啊，一个专家出来咧讲，讲棒球比赛归棒球比赛，演唱会无同的，迄人是规个落去甲会卡起啊。全部拢落去啊！吼，再来发生意外，安怎都安怎，可能就是即个款，我来注意。哎呀，我听讲，讲讲啊，真个是咧讲笑啊！对啦对啦，当然是讲笑，无啊，是讲人拢出来啦，啊了，你又两爪放落去，规个我病啊，哎呀，人拢出来啊，安尼啦，哎啦。大气都无问题，我输。对啊，哎呀，我咧现象东西啊，但是安那咧呛现象。哎呀哎呀，嘛是我问题啊。哎是。哦，咁是，对不对？所以这个物件呢，咱坦白讲哦，实在是，这若无出书，又个对不起遐专家甲名嘴，啊若出书，咱又个无希望，无希望咧，对不对？哎呀，所以无规矩都点点看嘛，你空白自由安排嘛，哦，对不对？哦，兴盛之年啊，休水未到啊，但是这个怎啊？兴盛之年，福水未到，休一万里啊。嗯。虽然无得到报应加持啦，但是迄个伊本来福报，福报无去啊，已经无去啊，已经无去啊，对不对？福报简单讲就是劝人做好啦，呀，都拢劝人做好的话啦，啊，这有诶拢伫庙里面咧挑人，真诶，拢看会到，都拢写到，哎，拢写到最后。这句话都拢。这两句话拢不看呀，你这两句话相对看到啦，但是你若不讲的时候，拢嘛随便。但是我上爱看还是城隍庙迄对，城隍庙迄对就是讲，你若做好，见恶不拜何妨？哦，啊，你若做恶，你见恶硬拜无效啦。你啊，哎，互相好。好，来，感谢啦哈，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生产公司全国免费的缴费专线，那进广告，水哥倒转来下来。空八空空空五八六六八，这个是咱全国民付费的缴费专线电话。来接下来要来跟咱听众朋友做介绍推荐，这是咱圣山金立明第二代。咱圣山金立明第二代，这是由着咱加拿大尾巴油厂所来制作而成。而且啊，伫咧制作过程当中是经过吼啊，咱高科技来做萃取吼。这个高科技就是专门啊，利用这个螯合技术配合 PICS 这个高科技的萃取。这是咱拜尔博士伊所研究出来的一种专利的螯合技术。这超临界萃取是咱国内外眼科医师临床所来肯定。当然这嘛是经过吼啊日本啊韩国包括美国加拿大这个眼科医师啊所来认定。目前就是吼拯救视力危机的名药。当然内底的成分有真多，伊有红素、玉米红素，包括花青素、小米草，包括吼啊决明子、稀有等等等等，真侪行的物件。这所有的物件，如果你若无来利用专利的螯合技术来甲做萃取了，会坏就对啦。
当然咱的身份会大大的减少，简单讲就是讲你无这项技术来甲做萃取这的配方，你所吼得到的这个效果未通真济。啊，所以咱啊尾巴啊，咱尾巴药厂吼啊，咱百合博士用这个专利的螯合技术来研究这的物件，这是目前上盖新、上盖安全，而且是上盖有效保护目睭的良药。听众朋友，咱平常时啊，你都感觉讲有视力的减退，白内障、老花眼、视网膜病变、黄斑部退化、老白油、白网症、大眼睛等等，甚至你本来都已经是近视，尤其是高度近视的人，你拢会当来个挖课。来个挖课吼，啊，当然，咱平常时，如果你若是讲吼，啊，时常咧用电脑啦、耍手机啊、来看电视的朋友，包括你的工作是需要去进这个小小的物件，大家拢爱看，你目睭一定会比较吼，较容易损害到。啊，是讲吼，啊，咱啊，长期间吼，伫外口咧走外步，不管你跳多摆，啊，是讲你是开车的朋友，有可能你会挂一支乌林的目镜来保护你的目睭，这真好。但是如果你长期间咱咧落来，对咱的目睭的伤害嘛是真大。恁拢有可能吼，会提早比人吼早一工着白内障，吼白内障。啊，当然，如果若是讲有遮个镜头，诶，朋友包括吼，你的头脑、你的事业吼，是咧看遐物件的人，你会当来吼，挖过咱的金立明第二代吼。啊，恁信山公司金立明第二代吼，这是由着咱加拿大尾巴药厂吼所来制作而成啦吼。来，这所以另外要来给咱推荐介绍吼，这是咱的圣山软骨素。咱圣山软骨素里面有真侪成分吼，真侪成分拢是日本吼专利啊的成品的物件。啊，这软骨素里面伊有日本的专利，就是软骨胶原，包括日本专利乙酰葡萄糖胺。这个乙酰葡萄糖胺，伊最主要是咧吼修复咱受损去的软骨。硬骨，包括咧制作吼，咱关节吼凹翘，不管是啊，这个手的部分，也是讲脚的部分，这个凹翘关节这个所在吼，制作以骨长骨长，和咱这个凹翘的过程当中会当润骨，吼会当润骨，那像从咧沾机油去一般，安尼咱就较袂去伤害到咱软骨，啊较袂去伤害到咱的硬骨。啊，如果咱这个啊关节这个所在，如果曾经有去受伤过的话，有可能你这只骨长骨长，或者功能会减退。啊，这个功能如果那是减退的话，你吼啊分泌出来骨长骨长，伤过头少，还是根本你无在调，人去分泌骨长啊。你当来个挖去吼，咱圣山的软骨素，日本专利乙酰葡萄糖胺专门咧做着骨长骨长。如果若无只骨长骨长来甲咱润骨的话，咱的手翘、咱的脚翘、咱的关节的每一个所在，真容易会去损害掉。简单讲的是吼，你打碎咧磨吼，你迄个软骨咧去磨下去，啊磨下去接缩下去，你就磨着停骨，就是开始关节咧疼痛的时阵。圣山软骨素内底也够连得。同小分子加完两百，包括维生素 C， 也个人的美国 NEC 两百分解加素，也个有爱尔兰有机海藻钙。这个爱尔兰有机海藻钙吼，这是补充到咱人类骨头当中的钙吼，上加有效的物件之一。当然有真侪啊，迄、那个产品啊，伊拢强调讲话，伊的这个产品内面会当补充钙啊，补充什么钙？当然迄是吼，因啊因的认为，但是咱直接要甲听众朋友要来甲恁介绍，目前补充钙上加有效的物件，就是咱的爱尔兰有机海藻钙这个物件。所以这个物件就是咱这软骨素内底主要的成分就对了。所以用这大件的台中朋友，有人甲咱介绍，我非常清楚了，对吼，非常详细吼，初分啊，什么种种拢甲恁讲啊，非常详细。软骨素加是滇缅这边的第二代了，对。所以啊，个人诺贝尔许诺清，这费用吼未使回游客，费用啊游客就来像咱一条狗啊，你赶快就对，游客也贪。开始惊人杂七就对啦，误为物件就也开始谈，一条狗啊都未通。未通就会臭哦，做上去的话，咱会更赶快意思了对。那要拆掉就对了吼，有关系啊，咱走袂赴了。在脑里看袂安那得，在心中看袂安那得，后尾就会未通，在卡未通的哦，去把它清净了呢。做上去的话，经过保虚毒清改之后，保顺健，咱们说平稳。
钙和产品的店哈啊，帮你出问题，能怎样哈？吃补肾的会员所，日本韩国一年销售5000万辆，台湾多独独电台改咱在做的呢，米巴集团就关乎咱做安尼的哈，所以主要在产品以外。我们用许多山这三品来做搭配做使用，有人不了解，怕等我做详细说明。空白空空空五八六六八。空白空空空五八六六八。这个电话是咱中国民付费的教会专线电话。来，听众朋友，咱今嘛这个时间要来开放热线电话，和咱大家来开讲啦吼啊！社会书、政治书、笑话，拢总会当吼。现场热线电话2699456。2699456，带来的电话我关系要卡，咱麻烦个加一个空六，感谢您。喂，你好。哎，你好。钟大哥，阿青姚林，是你好。长春姚林的主持节目，哦，这节目了，我很建议中山路两宝宫，我用手来拜拜，我袂。保庇钟大哥、阿青姚林平安。嗯。阿妹啊，我个保庇阮老母90岁平安。阿妹啊，个保庇大家拢平安。是。好，会当看到恁三个做伙主持起来，心情足好个。嗯。来。新竹的儿童医院，那叫 BOT， 那以后是新竹市政府的。病院上不爱开儿童，因为儿童一定是倒垃圾，一定了钱的嘛。嗯。以250变那450的容积率是合并妇产科，这含这个土里这个私人省庆这个840是差有够多。因为我讲真的，较早那批评马英九哦，可以做总统，而且做会晓的哦。嗯。嘿，那迄个瓜分的做马英九才50分呐，瓜分的啊做总统真正无甲10分，感恩谢谢。整个小朋友的命吗？嗯，哇，根本是差劲了呢，真的很差劲呢。你为了要维护柯文哲，然后所有人都要怎样？要把他比进去？还有啦，为什么每次都好林志坚呢？林志坚他喝 Q 吗？柿子挑软的吃吗？我感觉林志坚哦，爱搞这个这么爱吹高嘞，这个。叫什么战狼，他也可以叫狼哦。嗯嗯，真的不要脸，乱不乱好。嗯嗯，这爱他够好斗啦，要不然这个什么民众党，台湾不需要民众党。嗯，尤其是黄国昌嘛，这个不耶，这阵哦，这阵乱不乱叫的哦，真的要再让他在台湾消失，要不然不得安宁了。嗯嗯嗯，好，谢谢大家，来你好，你好，喂。喂喂喂喂，你好。嗯，我懂。这不行。来，你好你好。啊，三位大哥你好。大哥你好。那个朱立伦啊，含这个议员，因要来，我看是咧唱双簧。嗯。因为朱立伦伊即卖呐无民众党诶，只爱甲陈仪伫过关嘛，伊表面上爱安尼讲嘛。嗯。啊，搁一项就是民众党诶，只爱拢不分区诶，都有够无路用，有够垃圾诶，都无一个主意诶。嗯嗯。啊，所以讲伊不是伊爱安尼讲，但是你从庄稼平来，有时会者，伊诶选票一定。台北市会甲民众党相加嘛，就把当年伊安尼甲拍，对无？迄是伊啊，我讲到转来就是讲，我是感觉讲朱立伦这正经也唔能够做国民党嘅主席，讲话太无智慧。我感觉讲爱学郝龙斌较多，虽然伊迄类，但是人因老爸退休了，唔捌去中国，讲要当中华民国。嗯嗯。啊，恁今日听人讲台语吼，那是。比较温和、较善良、较有道理来，国家
较会进步啦。啊，你大家若要让民众当然安尼杀咧乌白混就去啊，你当天主任这伊嘛是做了解。柯文哲那火起来，因为当了黄忠兵啊，对不？对。啊，伊这黄国昌是看到迄个波大款一话伊。你这个人家也别个想讲要差伊去做做当主席的啦，今仔日哪爱个提钱出来，像个小众的，你看伊要做无？民众党的是那小草会去停，我伊个观察，你个观察，你那小草去停瓜分掉，我感觉讲因你讲话哦，足够乌龙蛇做啦吼，啊道理乌白搬呢乌白说，伊讲外讲啊，你今仔日。台湾两千多万人啦，大家心内拢有一支票，一家灰啦。所以讲，伊拢乌白色动作作搞，啊靠腰啊，迄是加赚两斤啊皮尔啦，迄差我也差多咧啦，我一家境无读皮尔，无你，迄差我差太多。读册够路用，像伊种的读册够路用的。迄个差我是谁？我是咧道理。上快当唔是你，唔是你投的，是你的理由正，那才是关键啦。对了。好，谢谢，谢谢，你好。哎，等我补充一句啊，台北安选未到，最主要的是因为金华城840坪，840趴容积率了，拢总会当起50000几坪，拢做1600几亿的这种子吼。迄、那个朱亚湖防护新党部一出来以后，减少变被告人，迄个徐小军讲你们乱来呀、啊，他跟这个没有关系，加1600亿全部拢台北天龙国的防护性的处理的。我甲你讲，每家伫台北以前要出来讲啊，因为徐小军小港有三只钱，伊也免做立委啊，伊个连面会用钓鱼竿呀，敢不这个？谢谢，来你好。讲我国台半天啊，他们说台独哦，又讲轮奸哦，轮奸完。那个轮奸啊！伊只是死人罪，我这些人，伊爱伊，伊个最主要就是讲伊咧解咧闹合，啊咧讲闹合，都讲好话讲，咧反常，因为啥咧反常，伊咧想拿提钱拿无来啦，啊即嘛就是安尼啦，啊根本，这个代志甲天然嘛无关系啦，啊你检察官你就要加油一下，你差无差一句话差无，可能做贪污。道理，你检察官嘛道理啦，好啊，好。好，你好。张大哥，太谢兄弟们。阿成呀。来，是你好。我今日想要甲你建议啦，差不多迄个大哥的声，我是本来无爱听到，就甲切落掉啦。哦，听到是切啦，吼，还好。哎，就拢咧讲，伦敦伊这个人到底心理受变态啊？有啦，阿文道长即摆无讲啊，哎，我来听。我来讲，阿是规矩都卖讲，听了伊先大家切掉。盖了中间轮的，大家来控制。了解。阿哥来去请问咯，我系想要甲你问讲你迄个阿兄呀，你个台湾上水迄个卡啦，怎么搞肯给你？卡啦，台湾上水的卡啦。有，卡啦呢？卡啦无啦，卡啦呢？笑笑啦，笑。今日爱卡啦。哦，你要爱卡啦哟。嘿啦，昨天我都想要笨你咧。好呢，安呢？哦。啊，你家己无多人滴啊？迄个狗粮米出来吗？啊，你当去找迄个日本的迄个三本两里啊？啊，你讲什么歌啊？三本两里啊，伊迄个故乡琉球啊。哦，故乡琉球，你随你故乡琉球的日语歌啦，啊，但是伊嘛无去到啦，伊来滴嘛无道理啊，当然身体唔只系当本职了，哦，是啊，卡啦无啦，我讲给你建议啊，卡啦无，好，啊了解，啊卡啦，讲只迄个。
迄个大歌词也是拜托过来听你，咱就较清楚。好了，感谢，感谢，感谢。好了，拜谢你哦。阿弟，阿弟，喂，喂，喂，你好嘞。哇，阿弟，阿弟，阿弟，听讲。阿弟，阿弟，哎，三位，三位，阿弟。哎，第一点咧，捉鸡咧，第一咧叫做捉残忍呐。哦，捉残忍对啊，捉残忍啊。他个几个身边，几个身边谢启大啊，小平，谢燕大啊，来记嘞。就是有时候是是何龙斌嘞，之前做台北市长诶办公室的主任啦。哦。然后那个国民政府是不是跟台资官，台资官那个比较跟何龙斌用的啦，不是一样的啦。啊，何龙斌当时是南极看机关啦。你看这几个我都回来在台湾讲一句话啦，讲难道你你那个那个那个都跟那些那个那个没问题吗？嗯，哦，你刚才这句话讲出来，也是会要对了点啦。嗯，董小平现在点挂不掉嘞，因为伊双方家的另外一阵，伊家吴佩益。噶虞美人，虞美人用魔动来出来，但是虞美人阿爹是这个寡动下天的啦，安尼啦，阿伊怀恨在心啦，但是较有啊。哦，这恁台北的较知影啦。啊，有时候是是何龙斌的，这有手。林啦，哦，你骂何龙斌，我台资官是你引起的，台资官跟书记的，你敢比啊？阿尼啊，何龙斌去人家七七头啊？啊！我平台无钱，你话工资，我等下你讲，啊！你迄你若无确定无代志吗？啊！你啊，啊！你运气啦！啊！你嘛在最后迄个在南白河没有成功啦，有成功这件代志无伊啊啦，无办啊啦，根本无办的啦。哦，哎呀，我还在侵略台湾嘛。哦，南白河没有成功啦，是不是？是不是？所以所以南白河还是要开要开的。来六，来六，对，嘿。来，好来，嘿是。那个我要讲的就是讲，咱台湾大哦，嘿是。来，你讲，我有听到。好安尼哦，嘿嘿。我食到七十七岁，你看你到来，等到来政治哦。有一件感觉，足刚刚讲要安怎讲，我拢含住个台湾讲，咱台湾人家己知好啦。我讲一句是无关系的哦。从小咧，你看这政治。咱早啦，你选举要做冠军，甲人得票。嗯，咱家己望你怎讲？迄就是讲人外省安外土，迄个团结。咱早啦是为了有啥无错？确实有影。咱早啦，老早团结是真讲出实在啊。嗯。外省啦，唔选你这个选袂掉，咪讲要选总统。对啦。啊，唔是安尼嘛。嗯。我不管他讲，咱早啦真正还是气候咧，我安尼做，其他七十一万只都完蛋了。是。咱是用甲选。啊！宣扬这种领导人这种团结的观念、理念，是是是是是是是好，感谢哦，谢谢哦，谢谢谢谢，感谢。我同接电话咧，好老姐啊，潘姐哦，好，我来接个电话。感谢啊，阿们来金光哥、水哥都等来下来。这个陈佩琪九月份吼检验吼啊，把药单过一遍了后吼，起码听伊讲讲化验着吼，伊的中暑啊。内面啊，拢做着无分点，啊，而且查出讲，伊用这个 ATM 用几啊十间，啊，落去汇钱大概差不多是六百外万啊，变咩个，诶，六百几万对啦，啊，即嘛就是咧讲，可能会搁个调，就是伊即有牵涉着洗钱，哦，你啊，知影这是恁翁的不法所得。我阿你他妈负责，你就看着就设计的问题啊！就水啊！哎，就水啊！哈哈哈哈哈！哎呀，来另外，咱伫